早上好，环游中国第22站合肥结束了。今天咱们要离开合肥，前往第23站马鞍山市，这里是巢湖起车站，巢湖和寒山交界。寒山县规划了两个景点，运巢和包禅山，两个地方距离挺远。咱们今天去运巢古镇，运巢距离寒山县城有40公里，距离巢湖也有40公里，长路漫漫。车站的候车厅正在改造，咱们到站台里面去看看。巢湖有直达运巢的车，不用到寒山转车，大大节约了时间，至少少坐了30公里。车子来了，40公里的车程，票价只要3块钱，还是相当便宜的。咱们一起在公交车上度过这漫长的40公里，出发。巢湖的市区在巢湖的最东边，所以咱们出发没几公里就进入寒山县境内了。现在咱们经过的是巢寒的界河清溪河，过了河咱们正式进入寒山县。对面的铁路是淮南铁路。这个是合福高铁，合福与下面的淮南县在这里完美交错。现在咱们看到的高速是沪武高速，沪武与下面的淮南县再次交叉。现在咱们经过第一个乡镇宁头镇，传说东晋时期姚敬子在朝南战败逃到此地，他坐在马上一气之下把自己的头割下来拎在手里，人们就把这里称为宁头，后来改为宁头。路边的这个雕像是曹操雕像，曹操四征东吴，并在濡须口发生了著名的濡须之战，宁头一带就是这场战役的主战场之一。现在咱们来到了东关，这里是三国古战场，孙权在这里驻关据曹，卡住濡须河口，形成了东关，而沿用至今。诸葛亮草船借箭的故事大家应该都听过，其实那是三国演义里面改编的，真正的历史是孙权在东关上演了著名的草船借箭。东关曾经是寒山县的重要工业基地，1958年安徽省水利厅在这里成立了东关水泥厂，规模庞大，一直处于安徽省水泥企业的前列。淮南铁路从水泥厂边经过，并再次设立东关站。如今的东关水泥早已不在，人员也大量的流失，留下的只有大量空置的房屋与人们津津乐道的辉煌。曾经的东关镇也被撤销了，被并入了宁头镇，东关沦为了一座村庄。现在咱们来到了铜闸镇的宁家滩遗址，这是一处新石器晚期中心聚落遗址，距今已有5000多年。咱们这辆车不经过铜闸镇上，在三国时期孙权在这里铸造铜城堰闸，被人们称为铜城闸，而得名铜闸。这一带是魏吴对垒的前沿阵地，许多地名都和他们有关。
现在咱们看到的铁路是和杭高铁，旁边就是寒山南站。这个高铁站建的有点偏僻，在桐闸镇境内，来旅游坐到这个站还不错。距离宁家滩 2.5 公里，到运槽3公里，到太湖山国家森林公园4公里，但是到寒山县城有30公里。经历了一个小时，终于到达了运槽镇。三国时期，曹操举兵伐吴，为了行军和粮草的运输方便，便开挖了一条连接巢湖和长江的漕运河，现在叫做玉溪河。吴军在这里设立粮草辎重基地，加速了这里商贸与文化的发展。东晋开始被称为漕运，明末被改为运槽，沿用至今。到站了，走，咱们去玉溪河边看看曾经繁荣一时的水运重镇如今的模样。